校长、副校长、各位老师还有各位同学，大家早安。因为我们比较熟悉了，因为高一到6班都是我教的，但是这个正式场合跟教室不一样啊。那等一下呢，各位你们可以花点心思听一下，因为我在想说，感谢副校长有给我这个机会，可以来这个阅读沙龙。因为我说实在以前参过读书会，可是阅读沙龙这个还真的是第一次。那我想说，40分钟我要怎么呈现来介绍这一本书嘞？因为这本书其实原先选这本书是想说以为是在司令台啦。那司令台的话，可能要有一些互动，不然可能就光我在讲啊，同学在底下可能就睡着了。所以我在想说，那这一本是我们直接来看好了。这是它封面啊，它台湾流行歌啊，它主要针对讲的是日治时代。因为我想各位大家都喜欢唱歌啊。你说老师我不喜欢唱歌，那不可能。你说你在众人面前不敢唱，你可能自己在家的时候都会心情好的时候就哼几句。那其实你知道唱歌这件事情啊，歌曲的产生它其实有它的时代背景，就不同背景呢，它就会有产生不同的歌啊，尤其是流行歌。所以你看你们以前学国文啊，诗经它也是当时候的流行歌曲。所以我就流行歌这边呢，其实背后可以看得出很多当时候那个时代的背景。那我在想说，因为像我自己看书尤其是我当老师之后，我觉得我有点被制约住。就被制约住，就是说我看书可能常常会把它跟课文的内容会把它连接在一起啊。所以我在想说，当然阅读沙龙与其介绍这本书，我要介绍这本书啦。可是我想顺便跟各位介绍一下，我看这本书的一些想法，还有我怎么来跟课本连接在一起。我觉得这其实不太好，你知道，因为看书本来是一种休闲，但是又把它跟课本连接在一起，我觉得这压力就比较大啊。但是我们今天先看看这是我自己的方式。那这个台湾流行歌这是它的一个目录啦。我想说它这个流行歌为什么可以？因为日治时代的流行歌基本上其实我们课本也会讲到嘛。那其实它的种类不多。那我想它怎么写成这么厚一本？它是先从大稻埕开始讲，然后再讲到留声机，然后再讲到它整个时代背景。因为日治统治台湾50年，这个50年当中呢，有经历过一些事情，所以有不一样的地方。那我们现在看它这本书讲大稻埕，一开始它就是讲这个郭学府的，他就把郭学府的这个南街英正是日文啊，就是很繁荣的意思。就把这张图给拿出来。各位，这张图，我觉得它有点像是台湾版的《清明上河图》，因为他把台湾当时候的大稻埕这个情况，南街就在大稻埕的情况呢，把它描绘出来。这郭学府的，因为你们才1年级可能还没上到。其实我们这张图，要是2、3年级的学长姐，他们应该都非常熟悉。因为为什么？因为课本里面就有这个，就有这张图。那这张图它当时候是这看得到这是当时候郭学府他入选第4届的这个台展那它其实大稻埕不是这样子的，因为你要去过迪化街你就知道嘛，大稻埕房子没那么高，那它那么高它只是为了把那个意境给表现出来。那其实台北，我讲我个人的一个经验，其实台北来讲的话，我个人是最喜欢大稻埕。就是大稻埕这个地方是应该讲说清末还有日治时期，它是一个很有文化底蕴的地区啦。但是我不晓得各位你在台北生活这么久了，你有没有去过大稻埕啊？因为之前你也知道，我问过各位很多有关比如说孔庙这件事情，同学都没去过，所以我这边既然是这样子，我顺便它里面有讲大稻埕。就从这张郭学府的南街英正开始讲起那我顺便就讲，现在大稻埕是这样子，所以它其实这些都是当时候的但有些是整修，可是基本上大体来讲都是当时候的。
你想想看哈，在80年前，其实台湾就有这么漂亮的房子，啊，2层楼，这是洋房，所以你就知道这个大稻埕，还有个最有名的霞海城隍庙，啊，是求姻缘的。那霞海城隍庙，你看它其实不大，但是它非常有名。你要是假日去看的时候，它有很多的外国人，尤其是日本人，都特别去拜。那霞海城隍庙它这个建立跟大稻埕的发展也有关系嘛。我们还没上道，以后你就知道，它是跟丙下交批，就同安人，他们本来跟跟那个善义，就善义人晋江、惠安、南安，他们在艋舺这个地方争地盘，最后呢，这个同安人就战败，他就到了大稻埕。他说他没有开发，可是没想到台湾因为这样子开港通商哈，反而繁荣了大稻埕。那这个是大稻埕呢，他李春生教堂，他有写到这本书也有提到，而且我们课本都有提到啦。李春生台湾那时候开港通商之后，第一位买办。啊，那这边就是我在大稻埕，各位不知道有没有去过，就是李林秋的故居。啊，就我们这本台湾流行歌哈，里面有几个重要的作曲跟作词的人。那作曲呢，比如说像邓雨贤，这等一下我会介绍。啊，作词的就是这样，这个李林秋、陈达儒他们这些人。哦，所以大稻埕它其实它所谓的，去年它有说变装活动，它讲的就是1920年，这边可以看不到哈，1920年，他就是去参加的人呢，通通都要换装成1920年代当时候台湾人的穿着。那个活动其实还蛮特别的，好，那这是我跟我学妹去，她就很坚持要穿这一套。对，我说这个好像不太像是1920年代的人。然后这个是在大稻埕，他常常你看他会拿着一个牌子1920，这是蒋渭水的孙子，他基本上以前就常常在大稻埕里面被当导览，啊，所以我们现在看一下哈。我们看一下这个大稻埕，它在日治时期，它当时候的一个情况，大家可以去想一下，去想象一下，当时候如果你是当时候的人，你怎么来看一下这大稻埕？我们时间因为不够哈，我们从这边你应该知道是哪里吧？那你这边不是大稻埕了，但是这个是馆前路，就这台湾博物馆嘛。所以看到台北它的变化其实蛮大的。然后这大稻埕，你看，其实它就是当时就很热闹了。然后这个就是大稻埕，你就知道它是因为是茶的集散地啊，这边然后它可能发迹的嘛，所以看。这时候全台湾哈，基本上茶是出口大宗，无论你看到男女老少，他们基本上每个人都在做茶，他们包种茶。那台湾那时候外销最大宗就是那个乌龙茶。啊，那我们来看一下，接下来因为我就要互动了，好不好？你如果对大稻埕了解的话，其实不只对你学测有帮助，连高普考，我看高普考也有出这一题，我想问各位哈，你觉得大稻埕它兴起的主要关键是哪一个？老师刚刚其实有讲，举手没关系，反正大家都熟了嘛。我有讲，没有？没有啊？有人。来，这个班长来是哪一个？ B， 一就是北台湾最重要的出口商品茶叶，在此地加工跟集散，是它兴起的，对不对？这吴班长答对了，恭喜你高考过关。奖品是等一下再拿吗？可以现在，可以现在拿。那个我们上一次哦，先抢了啊。
哦，这样可以。这个喝完只有研秋老师才有。来，我们接着再来看。来，其实你要是真的想回答哦，你就不好意思举手没关系，你就提醒我。你怎么提醒？你怎么暗示我？就是你会跟朋友讲话，讲话我知道啊，你想要回答，所以我等一下下一题我就会请你回答。啊，其实后面还有。那我们接着来看哈，那他第2章讲的是这个留声机嘛。那这个是留声机，其实我们现在应该比较少在用留声机，可是我记得我小时候好像还有这种唱盘，就黑色的那种黑胶唱盘。那早期留声机哈，因为它这一张基本上比较没什么，可是我讲说，你看就是那种职业病。你先看一下这留声机。我们听一下它的声音，我只是让你听一下它的声音就好了。因为留声机的声音当然无法跟现在的声音来比啊，因为现在声音呢，你再怎么难听，它都可以帮你修得非常好听，跟那个天籁美声一样。就是有些人都是很喜欢这种留声机的声音，虽然是不是那么的完美，但是就是那个韵味很够。那想说这个呢，要怎么留声机？它其实没有讲到特别讲到什么，但是想说怎么跟连接在一起嘞，就一个职业病来了。来，我们看哈，来，这个是学测的问题了，这是比较多，我就不一讲啦。啊，你就了解说，他当时候嘞，总督府，你可以自己看吗？第一个不需要呢，会议桌上摆了圈，然后总督不发一的笔，开始。听到天皇御音棒，总督日本昭和天皇，但很多日本民众根本都没有听过他的声音。你觉得这个是缺漏的部分？答案是哪一个？这个同学，这个虽然参加这个签唱会，还是要守秩序。来，这个也是一样，这个2班班长哈，他非常厉害，就可以答对。来，答案是哪一个？留声机，结果不是说我在讲留声机，它就是答案就是留声机哦。我说这里答案里面有留声机，但是答案不是留声机。来，这个算别班的，这个3班的，3班你不是刚不是举手吗？报机这个答案都没错。来4班的，收音机，对了，答案是收音机。大家掉入了这个陷阱。来，这个礼品小天使。对方准备给他。这个好用，我昨天在顶好看到4瓶4罐。啊，你有买？好，那打折。来，打折这个还好吧？你们进来听演讲都没有付门费。我们接着看哈，你知道我觉得就是那种自己当老师就有点被制约住。那这边刚好顺便可以给你整理啦。留声机它是1877年的时候，当时爱迪生发明的。你知道我们以前在没办法记录声音的，我讲出来的话最多就是文字记载，这样而已。可是文字记载有些有错误嘛。但是留声机它的发明重要性就是说，它可以把声音给保存起来，这蛮特别的。那当然我们现在看1990年代网络啦，
啊，那你想看，如果说再过10年、20年之后，搞不好到什么时代了？你现在都想象不到，好不好？分辨整理。那我们接着看下面啊，那我们讲说哦，台湾其实各个族群它都有它自己的母语啦。那其实台湾最早的，我们讲最早的，其实应该讲说是民谣。那民谣其实就当时的流行歌，这些民谣呢，有些有传下来，有些没有传下来，很可惜。大概音乐比较不太会传下来，歌词比较会。像你看你现在读的那些唐诗宋词，他们其实以前都有配乐的，但音乐通常不见了，可是词留下来很多。那台湾这边其实也有词，但是也有些曲调也留下来。那这些呢是原住民的，不是说闽南人唱这些歌就是闽南人的，不是，有些是原住民他们传下来的，那闽南人把它谱上那个闽南的词啊。那你看，所以像这个思想起啦，这是在地的古雷阿花，草苗马给刚，这是原住民的歌谣，然后呢福老人就采谱使用啊。下面这些不讲那么多，我们听看看，有没有听过古雷阿花？这里，我就看这个时候各位因为时间不够我记得我看这个时候，你不会觉得回想到，我记得我小时候电视好像有些节目，它就是字幕就是好像是手写的，然后你看到他手写的跟现在完全不一样，他一定要求是标准中文，它不会像我们现在可能就有些字就凑进去，有没有什么一封限时批。我几后行几推，他也是把那个字写成批，可是他们那时候不会，他一定是那种标准中文，他可怕这个观众有没有看久了之后，他反而就不懂得什么是标准中文，这个所以媒体影响很大，还是凤飞飞已经过世了。我记得他最后一场演唱会，我跟我妈还买了票去看，但他延期之后，后来传出他过世，所以你要是有什么偶像的演唱会影响去的话，你要把握，因为他搞不好你可以去看。那我们想说，那既然这个前面都是早期的歌嘛，那台湾到底流行歌的起源是什么时候？什么时候？那我们讲其实大概是日治时代的时候了。为什么？因为早期来讲的话，它交通不方便。它的通讯也不方便，所以基本上它的歌曲能够流行，也是一小块地区这样子。那日本来说，因为那时候有收音机嘛，所以可能歌曲都可以这样流行开来。那当时流行歌曲有分2种，一种是大我，一种是小我。什么叫大我跟小我嘞？这边写的大我就是说讲一些比较国家的，或是国家的未来，或者是讲到老百姓的一个前途，这种叫大我歌曲。那小我歌曲就比较讲男女之间的爱情，这种也有很多。我这些歌曲选的都从他这里面出来的。这是《咱台湾》当时蔡培火做的词曲，这典型的大我歌曲。
啊，因为时间的关系，我本来想要找那个台湾的自治歌啦，因为刚好课本里面有讲到，但是那个，找不到，我找不到，就是说它的那个画质不好，那播放出来的效果就比较不好。那小我歌曲哦，那就等于说是一般来讲，就是说比较狭义的流行歌。那它什么时候呢？是他讲的第一首的流行歌嘞，是《桃花泣血记》。这个其实当时候台湾因为没有电影产业，那主要都是从中国大陆这个引进电影进来，就买版权，然后把电影那时候买进来。可是那时候买进来他们是默片，就是它没有声音，所以旁边要有那个辨识，就是来讲解说这个他们在演什么。所以那个辨识是很重要的一个。他说口才好的话，哇，那个有些人观众来看，他不是为了看电影，他纯粹就是为了听那个辨识讲，因为有些辨识很会讲。那这个第一部的是《桃花泣血记》，那《桃花泣血记》来到台湾的时候，其实台湾人就很聪明，他想说这个片子要怎么把它宣传出去呢？他们就根据里面的内容，然后写主题曲。就专门配合这一首，这一部电影的，我觉得这是蛮不错的一个方式。这是他当时候电影剧照啦，这经验这是阮玲玉，桃花泣血记。他其实就讲一个这个阮玲玉她是家里很穷，是个牧羊女。他这个男主角他们家里很有钱，你看他妈妈还这样。抽烟，抽烟是抽鸦片的，所以就等于说他妈妈不赞成这个婚事，可是呢，他们两个是太相爱了，最后他们两个居然，这个女主角阮玲玉怀孕了，那怀孕之后，这个没办法，他妈妈就很坚决，最后这个女主角就自杀，就自杀了，这桃花泣血记。大家看歌词我在截取啦。他这边讲的重点是，你看他说，恋爱无分该变成，北艺要变洗经济。就当时候1920年代的时候，你要知道，就等1次世界大战刚结束完，那结束完之后，整个世界的风潮流就是大家要民主自觉，然后呢要男女平等，就开始一些现代，我们现在来讲比较后现代的那种观念就开始出来了。所以他当时候就觉得恋爱呢，不要再以前那种媒妁之言，就是要自由恋爱啦。所以那时候的环境，你可以想看看，为什么台湾当时候也兴起了很多政治运动，还有呢这个妇女解放运动，就不要再缠小脚了然后婚姻要自主。我们看一下，听看看。他在榜上。
听第二段。那他是针对这部电影来写的曲。后来其实我现在就比较少在看电视电影，不然我觉得像以前若有的话，我想感觉那种像一代女皇武则天有没有？什么峨眉风采很天，哦，冯家蛮广啊，这首歌就特别为了配合这个电视剧，然后才去写的。所以我觉得那种现在这种歌曲比较少，因为一般他觉得这首歌曲若只配合这个连续剧，好像就变成不能够传唱出去。所以这是1920年代。好，又来了，来有奖征答时间。对，这一题，某个时期，一群青年在全台各地举办，你看讲习会，推广法律卫生，然后用戏剧、电影、音乐传播新知啊，这是哪一个时代的活动？6班的，先给7班，因为7班来7班那个举手的。B 是哪一年？哪个年代啊？1920年代啊，对，1920年代，当时候呢很多知识分子成立，还有文化我觉得小泡芙比那个伯朗咖啡还好吃吧？我觉得伯朗咖啡比较好。来，我们赶快，我们时间不多哈。然后他讲到音乐这边因为刚好课本要讲到这个姜文演，姜文演这个人他的一生真传奇，真的很传奇，但是没有时间讲他，但是他最后是很惨。他就是等于说他成长在台湾，在日本学习，之后在中国工作，然后最后呢，遇到文化大革命，最后他就客死他乡。他是台湾的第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人，他应该是比邓雨贤更有才华，但是因为他的命运比较不好。那我们看到日治时代当流行歌曲的很多人他这边举了好多那我们这边时间不多，我们只能讲。就是邓雨贤那邓雨贤他是望春风的一个作曲者，他其实你看到很多我们现在能够听到的台湾民谣，很多都是邓雨贤他创作的。然后他什么？要讲四月望雨四月就是四季红、望春风，还有什么月夜愁跟雨夜花。邓雨贤，可是他很年轻他才活了39岁。他是有就过世了，所以你记不记得我跟你们讲那个39岁那种过世是最棒的，不容易成为名人。我郑成功39岁，岳飞39岁过世，邓雨贤那他的4首经典就四月望雨我们来看一下，看一小段。我就好想凤飞飞他那时候又会唱歌，又会跳舞，又漂亮，录现场的这种不是什么预演预录的，不是。所以你看，他还是一样，他一定要照着标准中文来。所以看，有时候如果你要再唱的话，你对那个字幕、对那个歌词，你对不起来。那往从风这个听一下。
们接下来因为我们课本要讲到邓禹贤，我之前上课的时候还有个学生跟我讲说，他下课跟我讲说，老师邓禹贤是他的舅公，公啊。我说真的啊我说那你会作曲吗？他说他不会。作词他不会。我说作文呢？他说他也不太行。我说那你这样以后跟他讲说你武功是邓禹贤。对，来，那这个我本来是要讲这个，但是可能没有时间，因为其实他除了说像这些小舞歌曲，他其实还有些反映民间社会的一个状况的，好不好？那我们讲战争之下的台湾流行歌，就后来等于说中日开战，那开战的台湾当时候也是等于说受到了战争的一个影响。你看我们的总统府之前日山总督府，它左边这个全部都被炸掉，所以你现在看到这边就是等于说后来再把它重盖起来的。那当时候因为我们知道战争期间，所以呢，他当时候对于一些所谓的靡靡之音，他不可能让你传唱的。那可是因为老百姓很喜欢这些歌曲曲调啊，那怎么办呢？把它改成是那种，就是把它改成是歌词是战争的歌词啊。所以看我们课本这边有讲到，他说《雨夜花》歌词被改为荣誉的军夫，我们听一下就好。然后军夫又有老婆嘛，老婆给他听《月夜愁》，那是军夫的，军夫之妻。《月愁》它其实是原住民的曲调，邓禹贤是把它有点改编曲啊，再重新改编了。那接着刚好这边有讲到，有一个是那个傻韵啊，刚好以前我们班有一个原住民的学生今年刚毕业的，泰雅族的，他也叫傻韵，所以我看到这个傻韵我就特别想，因为他这个是蛮有名的啦，就当时候呢也为了这个战争有没有开始推广那些教育，就是教导原住民。或者是跟汉人洗脑，就说我们是日本军国的日本国的子民，我们要替效忠天皇，所以当时候呢，赶快喷成贴着塞。可是我记得他那时候这个应该课本写错，他当时候是为了出征，他是一个他的老师，他喜欢他的老师，然后他老师因为被调去要去当兵，所以他就想要送他，最后呢这个落水遇难。好像不是他这个课本讲的说他们挑行李，我们可以。这个谁演的？这个是那个李香兰演的。李香兰前几年过世了，那是他一生也是很传奇的一个人。李香，他是日本人，他山口淑子，但是他会讲中文。那他是李香兰来演。他说，台湾岛，他以前这个岛被称为是化外之名的那些升班高沙族嘛。他说这高沙族就等于说是远离尘嚣，然后过着一个很简朴的生活。
我们看这体现的很漂亮，我觉得它有点像台湾以前早期一个演员叫做汤兰花，所以我就找他来演那个泰雅族，蛮像，因为汤兰花她也是原住民，她是那个阿里山周族，跟周族女生都很漂亮，就跟汤兰花是典型。好，那因为我们就简单做一个结束啦，就说哦，像这些时代的歌啊，虽然我们讲说，主要还是一些比较讲男女之间的爱情，当时的流行歌啦，其实现在也是一样嘛，说男女之间流行爱情那种歌，大家都是从以前到现在大家都是传唱的，可是基本上好像这些歌虽然数量不多，但是呢，它的确是台湾的一些代表。你看以前那个 Domingo 不是来台湾演唱会，还跟江蕙要唱那个《雨夜花》啊。那是因为时间关系嘛，我就很简单的讲到这边，谢谢各位的聆听，谢谢。我们那个年代啊，在考大学的时候，曾经出一个作文的题目，他说：假如教室像电影院，那就是作文的题目。各位今天在这边上课啊，虽然是一早啊，但是各位非常的幸运，有没有像在做电影院的感觉？有啊。那研究老师真的非常的用心，找了一本台湾的流行歌，虽然歌都没有看到，只是看到封面，刚才秀封面给大家看，但是你从他的PPT 里面真的非常的精彩啊。练历史就是有这个好处啊。练历史说它最大的作用是鉴古知今，就是可以知道以前跟现在的很多的事物。那研究老师的介绍真的让我们从一本书引申进去，可以看到以前真的有很多台湾也许是100年前、100多年前的影像那时候的街景，那时候人文风情，也可以从那里面看到很多的人物，他们一生在他们时代里面对那个时代的贡献，不管是写歌、写歌词也好当然也有很多的英雄人物，都是在让你翻来翻去随着时代所以真的练历史是非常享受。那尤其是研究老师他把历史跟文学跟很多的生活结合在一起，所以刚刚虽然只有40分钟，真的是非常的精彩，对不对？对。有没有很精彩？有没有收获很多？有真的老师非常辛苦，不容易我相信他做这为了今天跟大家做这样的阅读沙龙的分享一定花很多的时间。那这样的用心，同学是应该要学习的把一件事情做对，而且把它做好，真的能够得到大家对他的称许。其实这是很重要的一件事不是把一件事做了就好，而且要把它做好好到要让别人都说这是一件非常精彩、非常好的事。所以借各位的双手给研究老师热烈掌声，谢谢。他看了一本好书，也跟同学做这样的分享。那同学以后有机会可以看书的时候，真的也可以跟研究老师一样，神有在一本书里面的介绍其实乐趣无穷。所以书本真的可以带给大家很多的心灵上也好，或者是知识上，甚至在生活上很多的满足。希望同学以后多多到图书馆去借书，因为学校特别在学校图书馆里面今年跟去年都买了非常多的书，都是我们老师推荐的。希望看书能够让同学带来知识的成长，也带来生活的丰富谢谢大家，也谢谢副校长的安排谢谢。对不对？所以你们是真的是非常 lucky 的一群都享受在他的那个课程中。然后副校长要邀请大家，我们晨光读书会是属于同学来分享给同学的，那阅读沙龙是师长们来分享，跟同学做交流。所以在这边副校长刚才有讲过，今天回去要写至少怎么样？对，2句话或是一些心得然后来做一个回馈我们也请导师帮我们留意一下然后如果有好的，请交到我这边来我们来让同学我们会把它影印起来然后来做一个分享。好，然后我们是不是借用大家的双手，2次给我们研究，然后要说谢谢老师，2次爱的鼓励之后说谢谢老师。好，预备起。